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兰。今天过这山里面来砍一点竹子，回去围一点菜园，又要开始种一点菜了。家里没有菜吃了，竹子在这里已经种了好多年了，现在走过去。哎，就在这里砍了，很多竹子随便砍哪里都行，要砍老一点的，老一点的回去做那个柱子。这里还有很小的竹笋，这种应该很好吃，大概是围这么高了，两米多一点。这一节不能要了，太小了。这一点还不够，再去找老一点的一棵，再砍一棵下来。哎呦，这里怎么会有一窝蛋在这里？个头有点大，看一下，这个蛋还挺大的，这个大山里面。两个、四个、六个、七个，看一下这种是不是野鸡蛋？两个颜色都不一样的，有一个青一点，有一个黄一点的。都是好的，估计是野鸡了。野鸡平时看到的话，就四五斤一只的，也非常大了，跟家鸡比家鸡还要大那种。总共有七个蛋。哇，这里有好大个竹笋啊！这种竹笋应该很好吃。这个蛋就放这里不动它的了，再砍一点。竹子就回去了，就砍这一棵了，这个看起来非常老啊。哎呦，哇，小马蜂，哎呦，哎呦，又来了，哎呦，马上肿了一棵这么大。估计是震动到它了，不知道在哪里，找一下看。哎呦，那里好长啊，这么长一窝。哇，好危险啊，就是一两米的距离，这么多密密麻麻的爬在那里。哇，好大一窝啊，看，就在这里，看这个一震动的话，它就会过来叮人了，有上百只了。看看我这里都被咬肿了，还有这边手也被咬肿了几下，总共咬肿了三下了，被三只钉上了，不能再砍了，就拿这一点回去了。
如果再砍的话，它震动到它，等一下全部飞过来，今天就要去医院了。就拿这三只回去就行了。哎呦，今天来砍这点竹子回去围菜园，有一点惊险。第一次先碰到那个野鸡蛋，第二呢，在砍树到半的时候，这个小马蜂就被叮住了好几处，现在肿痛很大。现在回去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